这款哈，它是这个全能站4.5米的一个尺寸，它是 Plus 28调，然后30斤以内啊都可以驾驭的，就是比较适合钓鲤鱼、三道鳞这种大物啊，然后稳控的那种，全漆的涂装，然后也是升级版的一个全能站啊，特别漂亮，然后硬度也很不错，尺寸啊是从3.6米到12米啊，最长到12米有过。这些是支架跟超网杆，这里李老板摆的阵啊，它这个为啥这么摆呢？它尺寸不一样，这个是有1.8米，还有2.1米、3米的啊，超网杆支架都有货了。一大车都是野钓，还有这个养鱼池两用的啊，地插双炮套件。那它组装起来啊，它就是这个样子啊，看一下样子。然后这个就这样吧，多了就不说了。然后这个地插啊，它是可以单来的，因为平时就是出视频经常会有它啊，因为它的出货率实在是太好了。就是这个地插，我再简单的说一下。它这个是折叠式的啊，折叠式的呢就是很轻松，不用拧来拧去的啊，就是浪费时间和这个闹心是吧？然后这样是这个插地的时候还需要就是做一下加固的话，可以有这个加固的啊。然后你这样折的时候，3个是一定要用上的啊，把它也插在里边，这样的话就是很稳的。然后它也是能这个拉伸啊，就这款特别好用，市面上就有好多种类似于这样的啊，它不一定都是好用的。那这款是这个极越啊，极越它是12米的，拿的是最长的尺寸。它这个极越啊，就是颜值也是特别高的，然后它这个钓重也特别大，硬度也是很好，4.5H 啊。然后像这种就是在韩国钓这个鲤鱼、三道鳞是特别好用的一款。它这个尺寸从3.6米，它到12米啊都是有货的。之前只有到6.3米，然后后来又追加了这种小尺寸跟这个长尺寸啊，3.6米到12米都有货。现在往出拿的是这个双拐的啊，上下双拐的这个钓伞，它这个2.4米跟这个2.2米的啊有货。就是上下拐啊，就是幅度特别大。那这款它就是特别有辨识度的这款2代的螺纹钢，然后它的这个颜值也让好多钓友欲罢不能的那种啊。就冲着它这个颜值，就不管咋地我就要它，不管自己需不需要这样的大钓重，就是自重也比较大的杆子。它这个呢哈是从3.6米到8.1米，我们是有货的然后这个适合狂拉啊，狂拉这种这个需求的，然后还可以说这个钓黑鱼啊，钓黑鱼也是比较实用的这款。现在拆的是这个硬壳干包啊，然后这边已经拆出来几个了，就是这个啊，大的啊，这个是也是走的特别好的，性价比比较高的一款。然后比它小一点的也有货啊，像这款它是汉鼎1号5代的M 的一个版本，虽然咱们这个6代已经出来了，但是这个5代的这个人气还是很好的。然后这个也是回购率很高的啊，像这个5代的话，现在 L 版、M 版还有 H 版啊，我们还是会备一些货出来啊。